吸气，呼气。那个卵巢怎么可能癌变呢？我都好几年没性生活。我有个病人还是个处女。吸气。你应该好好珍惜珍惜术前这段时间。这事随便找人就行了吗？你妈搞破鞋去了。你别总是替你妈打。我爸快破产了。还鸡嘴放个屁哟。带我走吧。武器。每天大笑三声。百病尽消。哈哈哈。经历过像我这么好的，要是我下不去手来了，那这样，我把脸挡起来。你连自己婚姻都经营不好，你怎么好意思天天来教我怎么交男朋友？你搞笑得很。我努力学习，努力工作，我慢慢努力，但是要死。又打架了，赢了输了？赢了。